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本期的大天使女神夏小薇 Vivi， 很开心在这里和大家见面，期待大家多多关照哦。3期游戏《大天使之剑》上线至今已经有一段时间了，玩家朋友们对于游戏当中酷炫的装备、强力的 BOSS 等设定可以说是相当的喜爱了。为了满足游戏玩家们更好的游戏体验，《大天使之剑》将于9月12日推出全新的资料片《大师之路》，要不要和小薇一起来玩呢？那么新的资料片究竟会给我们带来哪些惊喜呢？下面就由小薇带大家一起揭开大师之路的神秘面纱吧。在新资料片之中，当玩家达到350级以后，将可以准备第4次转职。4转需要玩家收集特定的道具——大师的星魂。大师的星魂可以通过击杀350级以上的野外怪物获得。消耗大师的星魂或消耗当前经验值，将可以点亮本职业秘星达到400级，并点亮职业秘星即可以完成第4次转职。那完成第4次转职有什么好处呢？4转后，玩家将获得全新的职业头像，而名称也会发生相应的变化哦。神骑士将成为神圣骑士，神导师将成为神圣导师，神射手则成为神圣射手，拥有全新的头衔和头像，是不是好兴奋呢？早人一步，早点为4转做准备吧。在之前，当玩家达到400级后，等级是无法再向上提升的。但在新资料片中，玩家只要完成第4次转职，就可以透过大师等级系统有新的成长。与基本等级不同，大师等级可以提升300级。玩家转职后，大师等级为1级，与平常升级一样。大师等级升级也是透过刷怪物、做活动而提升。哈哈，看来我之前囤积的经验药水终于要派上用场了。除了以上这些玩法，还有吗？每天都是升级，好无聊哦。别担心，新资料片内玩法怎么会这么少呢？等级提升只是一个开始。如果你现在就离开，就会错过好多的惊喜，而 Vivi 也会好伤心的呢。偷偷的告诉你，其实后面还有技能天赋的加点，新地图、新怪物、新系统的曝光。大家不要急，让我们继续往下看。新资料片之中，玩家4转后还会开启大师天赋功能，大师等级每次升级皆可获得1点大师天赋点。玩家可以用此天赋点来强化角色，提升角色的基本能力值及技能攻击力。每个职业都可以从3个树形图中来做选择升级，让战士的习攻4、法师的极光术、弓箭手的冰封剑等技能都能获得不同程度的提升。玩法更加多样化，以后玩家间的 PK 会更加的考验玩家的技术。听了这么多，大家心里是不是痒痒的，想马上体验一下游戏的新功能呢？其实小薇和你们一样呢。大师之路中还添加了一个新的系统，那就是元素之心。元素之心是大级等级专属装备，随着大师等级的提升，玩家一共可以解锁6个元素之心的位置。目前元素之心的属性一共有6种，分别是提升武器攻击力、衣服防御力、攻击成功率、头盔生命值、卓越一击几率和卓越一击抗性。值得注意的是，元素之心是具有等级的，等级越高，能力越强。玩家可以通过融合属性相同的元素之心来提升其等级。有了元素之心以后，打 BOSS 就更加简单了。说了这么多，新版本里面究竟有没有新副本啊？现在的副本实在太少了，根本不够玩。贪婪监狱是新版本的一个新副本，玩家进入此副本必须要4转后才能进入。副本里面一共有5种不同级别的怪物，玩家在单位时间内杀死怪物的数量达到一定的标准后，就会触发贪婪 combo。更高级别的怪物就会出现，在贪婪 combo 的时间内，杀死怪物数量再次达到要求后，将继续进入下一阶段。如果 combo 结束，怪物就会恢复为最原始的状态。副本时长约为10分钟。当然，副本里面的怪物级别越高，掉落经验就会越高。而在此处还有几率掉落不同品阶的元素之心。大家好，我现在所处的地方是安宁池。这片地区十分危险，高级怪物、危险 BOSS 常常在这里徘徊，如果一个不小心，就可能会被干掉哦。在新版本中，大天使之剑还新增了一张地图安宁池，玩家等级达到大师等级20级，可通过 M 地图面板传送进入安宁池。安宁池的怪物每只都特别强大，怪物等级达到450至500级。装备弱小的玩家可不要轻易冒进，最好叫上小伙伴们一起探险。
当然，高风险就会有高回报。在安宁池地图将产出各职业第9阶装备，新的装备可以大大提升你的战斗力哦。新资料片的内容，大家是不是觉得很丰富呢？Vivi 的脑袋都快转不过来了。那么，快点叫上你的小伙伴，一起来体验《大师之路》新资料片的魅力吧！在这里，小薇希望各位玩家都能在新版本中获得更多的游戏乐趣。你们的快乐就是我的快乐。想知道我在几区玩吗？关注下一期的大天使女神，我就告诉你。好了，时间不多了，在这里我要跟大家说再见了。我是本期的大天使女神夏小薇，请大家记住我，期待下次和你们再见。